好啦，好欢迎大家又嚟听我讲中西人民精神。啊，咁而家咧就系讲紧啊关于呢个宗教嘅精神啦，吓咁样。啊，咁样之前咧都同大家讲过关于呢个宗教嘅要求啊，宗教嘅要求。啊，咁样咧宗教嘅要求吓，最主要系即系由呢个西方哲学嚟讲咧，吓啊最主要要求两样嘢嘅吓，就系一个灵魂不朽同埋一个啊神存在嘅要求。啊，呢个啊。咁之前我哋讲到咧，就系话呢两个要求咧，系人所应该有而且一定有嘅内容嚟嘅。但系喺宗教思想里边，最大嘅问题就系人点样能够知道灵魂不朽同埋神嘅存在咧？啊，点样能够知道呢个灵魂不朽同埋神嘅存在系一个客观嘅事实咧？啊，人又应该点样去规定神嘅性质咧？啊，规定神同人。神同自然界嘅关系咧，灵魂不朽存在范围又去到边咧？咁呢啲都系咧啲啊宗教思想里边嘅一啲问题嚟嘅。啊，呢个系世界宗教哲学理论里边啊要讨论嘅问题啊。呢个宗点解呢个世界嘅宗教咁多啊咁唔同啊？宗教哲学理论咁唔同咧？啊，宗教信仰嘅具体内容。啊，點解咁唔同呢？啊，原因就係因為啊喺呢啲問題嘅內容方面咧係有所不同啊。咁咧睇下各種宗教哲學理論啊，佢哋嘅具體信仰內容啊，既然係咁唔同嘅話啊，咁咧我哋就知道人喺宗教智慧裏邊有一啲問題係好唔容易解決嘅。但是我们见到这些不同呢，亦都可以呢见到各个民族的宗教智慧其实呢是由那个民族的人民智慧人民形态的规定不同，所以呢各个民族那个宗教形态呢是有所不同。所以如果我们通观世界各大宗教的精神有些什么不同的地方呢，我们大约呢可以说犹太教的耶和华是主持正义的，主要是以佛恶为主。犹太教之所以要求耶和华，最初都是要求惩罚罪恶的，惩罚那些灭亡犹太国的敌人，惩罚那些灭亡犹太的人。这个耶和华的超越性是特别明显的。特别明显的这个这样个人只有服从耶和华的意志个人只有服从耶和华的意志这个而不能够呢外向外有其他作为的有外有所为你只可以服从的这个耶和华就是各个犹太人精神集中而得以相交贯通凝聚而成为一个民族或者成为一个社会的地方啦。这个即是呢犹太人之所以能够得以凝结得以凝聚成为一个民族一个社会咁呢就是好靠呢个耶和华，因为耶和华就是犹太人精神可以集中相交通相交贯通的地方啦。但是耶和华的特点呢就是以威严显著很多时候就不会体恤个人的意愿所以呢对这个个人的精神来讲呢就好像成为一个外在客观的人格精神人格这样比较外在一点至于回教的上帝呢亦都是以超越性显著的超越性显著但是回教的上帝呢他都有惩罚罪恶但是呢就唔係只係懲罰罪惡，佢亦都有想善嘅意志即係想善罰惡啦咁所以回教嘅上帝呢係一个超越民族意识嘅上帝凡係相信回教嘅民族唔同嘅民族都係平等嘅即係耶和华呢就比较特别呢係呢个照顾呢个犹太人犹太教但是回教的上帝呢超越了民族
只要是相信回教的民族，那个民族都是平等的，这个一切回教教徒在回教上帝之下都可以是平等的，是一个具有 真正具有普遍正义德性的上帝。由于一切人在回教上帝之下都是平等的，于是回教的教义呢就特别着重一切人自尊独立，各自保持他的清真德性品行。就是因为这个回教人一切的回教徒是比较平等，这个是回教的一个特色，因为它超越民族意识。所以这个呢在这个回教底下，回教的上帝底下全部都是平等的全部都是平等的人人都平等的既然是这样，所以它特别着重呢每一个人呢都是自尊独立有他自己的品性德行每一个人有他自己的品性德行所以回教徒的精神呢灵舍是这个挺拔直立的挺拔直立能够承受一个客观普遍上帝的旨意承受到上帝的旨意这个所以呢我们有这里见到呢回教的上帝和旧约里面的犹太人的耶和华呢那个精神呢就有很大的不同好大不同犹太人奉耶和华作为神的时候呢很多时候呢因为刚才都讲到这个耶和华呢就没那么体恤个人的意愿的比较威严的。所以耶和华这个呢犹太人奉耶和华为这个神的时候呢很多时候呢就不免有些委屈有些哀怨有些愤懑。咁耶和华嘅即係呢个犹太人嘅耶和华就同基督教嘅上帝有啲唔同啦呢个因为发展到呢个后来基督教至于基督教嘅上帝同犹太教或者回教嘅上帝呢都唔同。因为呢基督教呢嘅上帝呢个根本嘅德性呢就係讲呢个仁爱讲呢个仁爱呢个咁就唔同啦呢个讲爱的这个因为上帝之道就是仁爱就是仁爱所以上帝的精神呢就是这个苦欲世间体恤人类体恤人类这个所以这个呢基督教精神呢是以这个耶稣为代表耶稣为代表这个所以耶稣在这个世间实现上帝之道，上帝之道呢就是通过这个耶稣来去实现通过耶稣来实现。咁所以这个上帝之道呢就变成呢不是以威严显是以这个宽恕他人的罪恶对人谦卑耶稣就是奉行这个咁嘅道啦仁爱嘅道要讲宽恕人哋嘅罪恶嘅。这个这样的道这样就很明显他就是劝人忘记世间一切人和人的仇恨民族和民族的仇恨耶稣奉行的道是这样的这个是这个要人忘记人一切世界上面一切人与人的仇恨民族与民族的仇恨这样就很清楚告诉犹太人知我们的国是在天上面的在天上边的意思即是说呢不是在人世间是一个纯精神的境界是一个纯精神的境界这个即是表示耶稣的精神是令到上帝的道降临在世间之余又令到这个世间的人可以上升到上帝之中这样这个即是耶稣的代表上帝降临到世间啦咁样呢佢讲嘅呢个精神呢又可以呢、这个讲緊一个精神境界令到呢个人世间嘅精神呢可以上升返到去上帝个境界之中呢、这个咁所以耶稣呢个道呢佢为咗呢个道
而上十字架。上十字架之后，基督徒就话啦，耶稣是上帝差遣他的独生子来到世间，为人受苦赎罪。咁样犹太教徒期望的神对人的审判，基于这个正义原则的要求，神对人有个审判。在基督教里面呢，就将这个审判呢移到去世界末日，这个原本犹教徒好希望见到的东西呢，将它呢就移到去世界末日，将它这个吞到最后，这样。耶稣呢就变成是人而神的圣子。耶稣变成圣子，上帝是圣父。而圣灵呢就可以将耶稣所表现的精神同埋上帝之道呢遍运于人间，令到神同人可以沟通。咁呢个就係所谓三位一体嘅理论啦，呢个咁样基督教嘅上帝可以话係由犹太教嘅上帝超越咗呢、这个犹太教嗰个威严嘅上帝自己，超越咗佢自己而成为这个基督教的上帝。这种超越呢这个威严这个犹太教那个有威严的上帝，为什么叫威严呢？因为他着重一个超越性，着重超越性他比其他人高级的嘛这个比所有存在都高级这个超越性。他呢是超越了他自己，超越了自己什么？超越他自己的超越性，超越自己的超越性然之后呢再将这个超越性呢内在于人心，内在于世界，将这个超越性呢超越了之后呢就落到来这个世间通过耶稣落到去世间落到人世间通过这个三位一体讲圣灵遍运于人间，内在于人心添咁样嘅变成这个上帝可以话超越咗佢自己，而内在于人心，内在于世界啦。好啦，咁样神自己超越自己嘅威严性咁样呢就显出一种谦卑、宽恕、仁爱能够承担世间嘅痛苦同埋罪恶承担起世间嘅痛苦同罪恶，而且令到一切相信上帝耶稣嘅人亦都係彼此仁爱、宽恕、谦卑互相对待互相相待咁样上帝就由呢度呢嚟到去谋求一个解除世间嘅痛苦同埋罪恶咁样嘅目标啦呢个咁样就通过这个谦卑、宽恕、仁爱承担世间的痛苦和罪恶这样来到去希望可以呢解除到世间的痛苦和罪恶所以基督教崇拜的上帝和基督教崇拜的耶稣呢就成为这个教会团体里面呢一个所有个人精神互相贯通而凝结的一个坚固的根据好紧要这个有个这样的根据一定要有个中心有个根据这个这样不同的个体的个人精神生命呢就在这个耶稣和上帝里面得到贯通这个精神的凝结和贯通呢就同回教徒有所唔同回教徒呢就先係分别肯定各人嘅自尊心个体性然后喺共同相信上帝呢一点上面嗰、那个精神就可以互相凝结贯通咁样但係基督教呢就唔係基督教呢其实呢只係由个人在耶稣的精神人格之前自愿消融自己的个体性而隶属于一个客观的教会团体由此而凝结贯通所以这个呢就没有回教徒那么肯定那么着重那个个体性他要正正调转一下这个呢是消融自己的个体性
啊呢、這個啊，咁所以咧啊，基督教嘅精神咧就唔夠回教徒咧咁挺拔直立啦，但系咧就相對地係比較內斂深厚啊，基督教嘅精神係比較內斂深厚啦。好啦，咁樣基督教嘅教會一路發展啦嚇，咁、啊、樣去到呢、這個啊羅馬時代咧嚇，呢、啊這個啊中世紀嚇呢、啊這個。基督教教会主宰罗马世界之后啊，咁样就好出名嘅就系呢个吓教会嘅精神就慢慢开始堕落啦啊呢、这个啊啊咁样教会精神堕落嘅形态咧啊就系、是、呢个教徒啊要求团结意识，共同排斥异端而形成一个精神嘅僵化啊，即系佢堕落嘅形态咧都系咧。啊，好明顯嘅，即係見到佢嗰個精神嘅特點，就係、是、咧，啊呢、這個羅馬基督教嚇嗰、那個團結啊，係一個教徒團結嘅意識嚟嘅。問題就係佢呢個團結意識咧，係要排斥異端，要排斥異端。咁凡係咧，唔係講佢嗰套嗰啲咧，就係、是、異端啊。啊，唔係講佢嗰套就係異端啦，咁樣咧就形成咗一個精神上邊嘅僵化啊。咁喺呢度嚟講咧，我哋見到佢正正就係咧個體精神咧係唔突出嘅。不過呢、這個係中世紀時代嘅形態啦，嚇、啊、呢、這個啊。但係基督教發展到近代咧，啊又著重翻呢個自由精神啊，呢、這個亦都係好清楚嘅嚇。呢、啊這個啊著重翻呢個自由嘅精神啊，呢、這個啊近代基督教咧啊。專著重翻講呢個良心自由嘅精神嚇，咁樣點解咁樣咧？咁樣就係呢個咧，就亦都係啊受到呢個希臘精神啊、日耳曼精神投入基督教之後，慢慢將呢個僵化嘅精神咧嚇打開嚇，咁啊結果咧就嗰個發展咧開始咧就變得啊比較尊重良心同埋講呢個自由嘅精神啊呢個啊，咁呢個僵化嘅打開咧。啊，就可以令到基督教嘅精神咧，就由内敛变成向外开拓啦。啊，咁啊，基督教啊，头先讲到耶稣嘅精神啊，系呢个咧吓，着重谦卑、宽恕、期望啊啊，而且咧啊，呢、这个就啊，用咁嘅方式咧啊，嚟到去呢、这个咧即系认罪认结吓，呢、啊這个教徒啦吓，呢、啊這个啊唔同嘅人啦咁样啊。但系而家我哋讲到呢个基督教近代基督教咧，吓、啊、呢、這个将呢、這个由呢个团结排斥异端嗰个僵化里边咧打开啊，人嘅精神慢慢由内敛而趋向向外开拓咧，正正就系由之前嗰啲谦卑宽恕期望转为。着重自我嘅尊严，讲个体嘅意识啊，由呢、这个啊内敛深厚里边咧，转出一个高卓性出嚟啊，因为人嘅地位提高啊，啊着重咗自我嘅尊严同个体意识啊，呢、这个就系因为个人自我嘅地位提高咗啊，提高咗啊啊，上帝亦都喺呢度更加。同呢个个人嘅良心、理性互相连结，啊咁样呢、这个回教啊，同埋基督教咧，都系一神嘅宗教啦，啊呢、这个都有一个唯一嘅上帝吓，咁啊唔、只系咁样，另外佢都系有一个唯一嘅先知或者救主啊，就系、是、呢个穆罕默德同埋呢一个啊耶稣啦，啊回教同埋基督教。啊！佢都認為人咧唔信呢個先知或者救主咧，係冇其他道路咧，係可以直接聯繫自己嘅精神去到上帝嗰度嘅。啊！呢、这個只有一條道路嘅啫，就要通過呢個先知或者呢個救主。啊！咁、这、呢個回教同基督教都、这個講法都係咁樣嘅。啊！咁樣呢種宗教思想嘅價值咧。就是在于除了上帝之外有一个具体而现实的人格，即是这个穆罕默德和耶稣，这些都是一些具体而现实的人格来的，这个就是有一个这样的人格作为一切
人佢嘅個體精神同上帝嘅一個做一個普遍嘅聯繫嘅角色啊。啊，咁樣呢個係有個價值喺度，因為有一個具體嘅人格啦，啊，作為一個聯繫啊。但係佢嘅缺點咧，問題就係呢個咧啊，人接通於上帝嘅道路咧，就變成咧只係得一條啊啊！你唔通過呢條道路咧啊，你係接觸唔到上帝嘅啊，得一條道路嘅啫啊。咁印度婆羅門教咧就認為啊，我即是凡。凡咧就系一个宇宙嘅超越本体啊，即系我就系呢个宇宙嘅超越本体啊啊，即系话上帝系内在于一切嘅事物，一切人，人人都可以有自己寻觅接通上帝嘅道路啊，唔需要通过某一个先知、某一个教主。唔需要嘅嚇呢個啊啊呢、這個上帝係內在於一切事物，所以每個人都可以揾到佢自己接通上帝嘅道路啊呢、這個啊啊咁由呢度嚟到去講咧，上帝同世界接通嘅道路咧就變成無數嘅道路，咁呢度咧就反為見到上帝嘅一個啊真正嘅廣大性咯。啊，唔使規定啊，只係得一條道路啊，一定要通過穆罕默德或者通過耶穌啊，啊呢個啊，但係個缺點咧就係在於呢個凡咧啊，佢係一個超越嘅本體啊，但係佢呢個超越嘅本體咧，亦都係變成無所不在，因為佢內在於一切事物、一切人啊，咁啊變成無所不在啊，咁人咧就好容易將呢個凡咧就同呢個自然物咧。就混淆啊！人同自然物咧嚇，將呢個同呢個啊凡將同呢個自然物混淆，於是呢個凡咧就好容易咧冇咗佢嗰種人格同埋精神性啊啊啊！咁樣呢、這個，但係耶穌同埋穆罕默德呢啲就唔係啊嘛，呢啲個好明顯一個好具體嘅喺世間上邊一個人格嚟噶嘛。啊，唔會話呢個咁容易呢個混淆，唔會咁容易呢個啊失去咗呢個人格同精神性啊嘛，啊呢個咁喺呢度咧啊，印度嘅婆羅門教咧啊個缺點咧啊就比較大啲啦。好啦，咁另外咧就係佛教啊，佛教咧就反對呢個婆羅門教啊，佛教反對婆羅門教嚇，佛教主張一切法都係因緣而起。啊！一切法因缘而生，一切法嘅自性都系空嘅。啊，即系话咧，啊，所有啊，我哋以为啊，一切法啊，以为佢有所有一即系事物咧，我哋总系觉得佢有啲实在性，都系觉得佢啲实在性。啊啊，一本书就一定系一本书咁样嘅样啊，实在性吓呢个啊。啊！但係其實咧嚇，我哋所見到嘅一本書咧，啊，都係因緣而起嘅，有好多條件而形成啊，出現成為一本書咁樣嘅形象啊啊！咁其實咧啊啊，所有嘢都係因緣而起啊，冇所謂呢、這個啊自性啊啊實在性嘅自性，咁所以這個呢個咧一切法即一切事物，一切事物嘅自性佢本身嘅性相咧。原本咧就係空啊，原本就係空啊，一切法都係空啊。一方面係可以啊，呢種講法，佛教呢種講法可以掃蕩一切自然物嘅實在性啊，將所有實在性掃蕩，掃蕩咧實在性咧就可以破除人嘅一切我執、法執啊，而顯出心嘅自虛。即係令到人咧唔好再執著於呢啲事物嘅所謂實在性嗰度嚇，咁破除呢啲我執法執啊，咁啊咁個心咧就可以達到一個自虛嘅境界啦。呢個自虛嘅境界咧就係呢個所謂佛心啊，佛心啊啊呢個自虛嘅佛心咧，可以隨住所遇見而運用佢嘅大智大悲啊，對待呢一個有情世間。咁樣嘅一個清淨恆常嘅無邊福德啊，就係、是、佛心所具備嘅啊。有咗呢個佛心啊，咁樣外在嘅超越呢個心
的梵天和上帝呢就不需要确立的了、啊、有这个佛心，佛教既然讲到这个佛心的时候就不需要呢、啊、这个梵天或者上帝了、啊啊、所以佛教这种这样的宗教价值呢就是将人的自觉者、啊啊即是成佛者、啊、自觉即是佛的意思，佛的意思呢即是这个、啊、成佛呢即是他觉悟了的意思，将这个觉悟者、啊、这个成佛的人呢他的地位呢上升到去跟上帝相同、啊、而且表现出一切众生都是平等，人、啊、能够成佛，成佛、啊、就是跟佛的地位相同、啊、佛教里面佛的地位最高的了、啊、这个、啊啊、但人人都可以成佛、哦、即是说呢人人都可以跟上帝的地位相同、啊、这个、啊、这表现出一种众生平等的精神、啊啊、另外呢又这个、因为这个、因缘 而生的教义、啊啊、这个佛教讲、啊、所有一切法是因缘而起、啊、这个、啊、缘起性空、啊啊、因缘而起，缘起性空、啊啊、令到一切众生的心识诸法都成为透明而不相对治、啊、即是一切事物都是因缘而起的，一切事物都是因缘而起，一切事物的自性都是空的时候呢，咁我哋又唔需要執着呢啲所谓心识诸法，唔需要執着于呢啲啊事物嗰个实在性，唔需要執着于佢嗰个形象，唔需要執着于佢嗰啲颜色啊、数量啊、价值啊等等啊呢、這个啊。咁所以呢所有事物呢都变成呢不相对治啊，所有我哋以为啊本身啊好執着嘅一啲价值呢都可以放开变成透明啊，不相对治啦。咁呢个係佛教嘅特点啦，吓呢个吓啊，咁样佛教理论嘅问题呢就係、是、一切诸佛究竟係一还是多嘅问题啦、啊、佛教佢自己嘅理论问题究竟佛係一还是多呢，佛心係咪可以话由一开始就永恒存在呢，如果呢个佛心、啊、由一开始、啊、就永恒存在，一切修行嘅人只係追求同正同一个佛心的佛性，那这个佛心可以说某个意义上面就等于上帝或者梵天的了。如果是、啊、变成呢、啊、这样讲法就变成多个佛也就是一个佛、啊啊、最后也变成呢、啊、同一个佛一样、啊啊、这样在佛教里面、啊、花严经、法花经、涅盘经、灵严经、圆觉经所讲的都明显是有这个这样的趋向、啊，咁如果佛教徒决唔承认、啊、有共同嘅佛心佛性，唔承认佛係即一即多，咁样呢个佛教虽然佢表现出一个大平等嘅价值、啊、又表现一切法不相对待嘅价值，但始终都唔能够免于呢啲佛同埋众生世界里面变得散漫而唔能够统摄。即是他如果能够承认到有个共同的佛心佛性，佛是即一即多，那么容易一点、啊、统摄，但如果不是呢、啊、就真的呢、啊一切众生、啊、变得很散漫不能够统摄、啊、所以这个佛教呢很多时候呢、啊、只能够成为一个个人的宗教，而比较难呢凝结集体社会、啊、人心、啊啊、成为一个这样一个凝结人心的宗教、啊、原因就在这里了、啊这个啊啊、今天呢就介绍、啊、各个不同宗教的不同、啊啊、介绍到这里、啊、这样就下次再跟大家讲一下这个问题了、啊、好多谢大家。